有句俗话说得好，莫装逼，装逼遭雷劈。然而在 NBA 历史上就有这么一个人，他的职业生涯里一直在装逼，一直在说垃圾话，但是从来没有被打过脸。讲道理，像这样的角色，在电影里一般活不过3集，但是凡事都有例外，就像电影里的主角一样，不管怎么装逼，都有主角光环在庇佑着他。所以说，大鸟伯德这么装逼而不被打脸，最可能的原因就是有主角光环在庇护他。伯德装逼这件事，相信球迷们都应该有所耳闻。不过下面这3大装逼时刻，听说只有真球迷才知道。1988年第3届三分球大赛，伯德在赛前溜达到更衣室，一脸真诚地问所有人：“你们都是来竞争第2名的吗？”当别人都在投篮热身时，他穿着长袖衫坐在板凳上一动不动。一同来参加三分球大赛的队友安吉很不解，伯德则回应道：“赢你们这些家伙还用热身呢？”伯德最后真的穿着训练服上场了，前5球他无一命中，似乎他的大话要成为笑柄。不过他奋起直追，连发连中，倒数第2球追平了比分。最后1球一出手，伯德就单手指天，示意自己锁定胜局。就此三分球大赛3连冠水到渠成。在1987年凯尔特人对阵超音速的比赛里，最后一次暂停时，凯尔特人还落后1分。这个时候，伯德指着场里的一块地板，对防守他的迈克尔·丹尼尔说：“我要在这个位置，在你面前绝杀你。”10秒后，他在他说的位置投出了一个包夹下的跳投，绝杀了超音速。那天晚上的比赛众说纷纭，有的说伯德用左手打了全场，有的说伯德把右手插在裤袋里打球，但事实是全场伯德尽可能的尝试用左手投篮。当然在篮筐在右边的时候，他也没有把左手拧过去。不过所有球迷都承认那天晚上，伯德向大家证明了他的左手和右手一样出色，除了摸胡子之外，还能干很多事。事后伯德说：“我要让我的右手休息，好等着打湖人。”当然，伯德职业生涯装逼时刻真是数不胜数。小编这里也只是列举了其中3件，相信看到这里所有球迷都明白了一个道理：伯德之所以能够成为 NBA 历史装逼王，只有一个原因，他装过的逼都实现了。